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米。格力空调又换新遥控器了，今天带大家看一下如何切换华氏度和摄氏度。现在的遥控器是开机的状态，如果你要切换华氏度和摄氏度，需要先关机。现在是关机的状态，同时按下 Mode 键和减号键，长按大约5秒钟的时间。现在就已经切换到摄氏度了，现在再切换回华氏度，还是同时摁住 Mode 键和减号键，大约5秒钟的时间，现在就已经切换回华氏度了。